隔晚美股标指及纳指创收市新高，不过反映中概股表现的金融中国指数差 3.2%。 港股今早裂口低开，失守25000关，恒指低开385点，或 1.52%， 报24934点，国指低开127点，或 1.41%， 报8908点，恒生科技指数低开103点，或 1.56%，报6371点。安理资产管理董事总经理郭家耀表示，港股表现回落，新经济股业绩不济，加上配股消息众多，影响大市气氛，指数低见25200点水平，尾市跌幅稍微收窄，大市成交继续清淡，市场继续忧虑行业监管消息，加上互联网龙头业绩未如理想，将拖累指数下是24800点水平，上方阻力在25500点附近。